你爸爸打呼噜吵不吵？那要不要给你换一个不打呼噜的爸爸？可是我想要像爸爸一样这样长翅膀，可以吗？你可以给我买一个这样子的，又强壮又不打呼噜吗？可以吗？可是买来的可能没有你爸爸帅，可能也没有你爸爸这么的对你好。那是会怎么样？就是他不会陪你玩。我也会不打呼噜，然后也会陪我玩的，就只爸爸可以吗？但是我现在告诉你，你只能从这2个里面选，会打呼噜但是很爱你的爸爸，还有一个不爱你但是不会打呼噜的爸爸，你只能选一个，只能从这2个里面选。快点过来。你想好了吗？想好了，选哪个？选爱我的爸爸。你一定会把这个视频给你爸爸看的，他一定会很感动的。